洗衣机的业者就会稍微再注意一下，在拆洗衣机的旋转盘的时候，中间的这个跟马达的轴心相结合的地方，这个地方一定要喷 WD-40，然后这个地方，这个马达的齿轮轴心也是要喷 WD-40。为什么要喷呢？因为如果没有喷的话，你的这个要拆洗这个洗衣机这个旋转盘它很容易拆不起来，很容易把这个旋转盘拆坏，就是这个跟下面的那一个结合处咬死了，所以要拼什么 WD-40，这个轴心喷一点点就好，都不用喷很多，这轴心的地方也是一样。